滚滚。果果，那我顺利的给你。这个颈圈都松了，是不是想要吃的呀，果果？现在出来给果果买葡萄糖，口服液。他现在喝水，但是不吃东西。葡萄糖买好了，5只，20毫升一支。这边好热闹，这边好多摆摊的，挺热闹的。给上街买个鞋子，25块钱一双。看我这个鞋，小拇指都要伸出来了，两只都是。那都不行了，已经。就拿这个吧，就拿这个吧，好，直接穿着了。剪了个头发，35块钱。上街买了双鞋子，才25。你这个败家子。但是还是挺划算的，天气越来越热了。上街剪的话也是35，但是他现在头发也不是很长。对，就不剪吧。我建议他给我剪个一样的，但是他不愿意。真的要变兄弟的。哦吼。先搞一只，然后我试一下这个甜度，如果太甜了得掺点水。掺一点矿泉水，微甜就可以了吧？对，太甜了它容易吐。差不多了，来喝水了，果果。果果今天精神状态好一些了。带他出来晒会太阳。果果，果果，哎呦，先来一个下犬，是不是？嗯，带他出来走一下，看回去之后能不能吃点东西。不想走了，想让杨师傅抱他。身上臭臭的，想给他洗澡来着，但是他现在洗不了呀。拿了一根火腿肠，看他吃不吃。他狗粮都不吃嘞，只要能吃东西就好了。哎，果果。咦？咦？哦哟。吃饱了躺这里，这个地方有阴凉，很舒服。他可没吃饱，只是我不能让他吃多了。对，他饿了很多好几天了，如果一下给他吃多了，受不了的。
在这里溜达来溜达去的，不知道想干嘛。哎，不可以吃地上的东西。哎，果果，来吃火腿啦。今天已经喂了，这是第五根了，隔一两个小时喂一次。今天第五天的话，它从这个吐白沫的症状开始，一直到现在都只拉过一次肚子，而且量也不是很多，可能是肚子里面没东西了，就是之前吐过，一直没有拉粑粑。都没吃，就拉过一次。嗯，现在能吃东西了。今天是他第一天可以吃东西了，第五天基本上应该算是安全了。只要他晚上不再出现那种吐的症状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就是观察他的粑粑。对，他真的非常的聪明。这几天基本上都待在这个小旅馆的房间里面，但是他上厕所会自己跑进去，跑到那个卫生间，自己去撒尿啊什么的，从来没有在这个房间撒过尿。是的，我也没有教过他，不知道为什么自己会跑到洗手间去哦。对啊，来，乖，果果还是很乖的，真的。现在已经凌晨了，果果今天吃东西了，我们两个人都松了一口气啊。从他开始有这个吐白沫这些症状，到今天五天了，都没怎么睡好，主要是有点担心，然后晚上有时候也不放心，得起来经常看一下他。对，最开始他得了那个这个病之后，第一天有点吐白沫，然后吐房水，我们就给他吃了一粒阿莫西林，然后第二天早上有点拉肚子，就给他吃了一包蒙脱石散，然后下午的时候又吃了一粒阿莫西林，但是第三天感觉这个症状没有变好，他的精神状态感觉还变差了，就到了这边来，然后给他打了那个庆大，打了庆大之后他喝水了，但是还是不能吃东西，我给他喂了那个肠炎炎益生菌了，这些他只要吃了就吐了，没办法吃东西，给他狗粮啊火腿肠这些啊，他也不吃，他就闻一下他就不吃了，所以没办法，就让他喝了一点水，因为之前一直进水嘛，嗯，他都一直没有喝水。然后第四天的时候感觉状态比前一天要好，就给他喂了一只那个庆大，直接跟水掺在一起稀释了一下给他喂了，然后感觉状态变好了一些，晚上的话没有拉肚子了，因为他好像白天拉肚子，不是拉肚子就没有吐了，嗯，他拉肚子就五天时间就拉过一次，那个蒙脱石散还是挺有用的，对他这个症状，然后一直没有吐了，到第二天的时候就是今天了，第五天感觉他的状态一下变得很好，早上还在那里叫，因为隔壁的那个住店的朋友起床了，他听到那个响动在那里汪汪叫，哇，我一听这个声音就感觉他的状态中气十足。对啊，虽然饿了这么多天但是终于有精神了，只是因为没吃东西还比较虚弱，然后我就试探性的喂了他吃那个火腿肠，他还是不吃狗粮，可能那个狗粮的话没有火腿肠好吃啊，对他看来对，而且可能味道也不一样，还是不吃狗粮，但是吃火腿肠，那个火腿肠是狗那个专用的，嗯，就是那种宠物粮一样的吧，对，一根20克，我喂了一根之后他吃得很快，但是因为这么多天没吃东西了，
而且状态没回来，一下吃太多，我怕它又出问题。隔了两个小时之后又喂了一根，今天一共喂了五根，加起来100克。然后在下午的时候又喂了一只青大，缠在那个水里面，然后还有葡萄糖缠在一起喝了，到现在没有呕吐的症状，今天一整天都没有吐。对，而且只要其实只要能吃东西了，我感觉就心里就放下一大半了。对，就怕他不吃东西。嗯，接下来的话就是要观察他的那个粑粑，他5天时间就拉了一次粑粑，还是出现这个症状第二天的早上的时候，而且是拉的比较稀的那种，拉肚子了，一直到现在就那一次，今天也没有拉粑粑，所以也没办法观察到他这个便便的那个形状。只要他变得有那种形状了，不是成型了，不是拉肚子的那种了，嗯，就应该过去了。接下来就是慢慢的调养这个身体了，因为他比较虚弱，进食了4天时间，今天第5天才吃东西，瘦了大概有1斤多，感觉起码，他本来就只有几斤，所以要慢慢的恢复，慢慢的给他加东西。喂那个火腿肠的时候，我今天也那个益生菌那个粉刺，我搞成一节一节的，然后在那里拌了一点粉刺给他吃下去了，但是没有拌很多，我怕他暂时对那个益生菌还是有点反应的，怕他吐。明天的话，只要那个粑粑不出问题，然后这个不吐，基本上就已经度过这一次难关了。是的，嗯，果果还是挺坚强的，这个只是狗身中的一个小挫折吧。度过了的话就是小挫折。是的，就感觉还是挺好的。最开始的话其实还是有点慌，因为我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，一脸懵。幸好在绿卡泽的时候加了那个店长的微信，那个宠物医院的店长的微信，加了他的，第一时间就咨询那个店长，他给了我很多的建议，然后帮我诊断啊这些，然后主要是给了我一些底气，对，反正有这种专业的人指导就不会那么慌。而且我在网上也查了很多资料，最后才是决定打这个清大的，因为他如果这样一直不吃东西然后又吐，不打个清大的话，感觉其实有时候用药你用的早或晚就那一下子就决定后面的事情了。对，幸好用这个药还是感觉没用错，挺好的。而且这也是第一次给狗子打针的，我都没经验的，以前小时候给那个家里养的猪打过针，那针管我的妈呀好粗。所以其实还是有一点点经验，打的时候就不方，那个手感觉还挺稳，这也挺有帮助的吧，小时候的这些经历。而且有很多朋友就是说我们可能骑行的话比较辛苦，然后带了狗子的话就更加那个，然后可能狗子也就说狗子可能也过得不太好啊什么的，对，就觉得狗子跟着我们受苦了。对，其实狗子的话这边也没办法送人的，而且也不可能送人，因为这边养狗的观念可能大概就是我们内地30-40年前的那种观念，就是有啥什么剩菜啊什么的什么就给它吃，要么就是那样子喂。我路上见过很多，其实这边养狗真的很少很少，路边上那种不拴的狗啊，全部都是，几乎可以说全部都是流浪狗，那种不拴的，这边的流浪狗非常的多啊，都是被弃养的。嗯，这边养狗的话，就是我们之前见过几个那种养狗的，包括那种藏獒啊什么的，他们家里养的话就是也不会全都这样养啊，但是我见过的话就是这样子。他们还那时候还养了藏香猪啊什么的，就是那些糠啊什么米麸啊什么的，吃猪食，就拌在一起搞点水，就直接藏獒也吃那玩意了，就是那样子吃的。而且全部都是被拴起来的。对，就是拴起来，没有这么自由，而且观念也不一样啊，这个的话就不好说，就是说不像我们一样的就是那么重视这个。狗的话就没那么重视，而且我觉得狗狗跟着我们，可能我也不知道
狗子怎样才叫幸福，但是我觉得当它在草原上奔跑的时候，然后我载着它，它在我篮子里面探出头看风景的时候，我觉得它应该是很幸福的，它很享受在那个草原上自由的奔跑。嗯，它可以那样子跑，每天早晚我们都会遛遛它，而且晚上找好露营地基本上也不拴它了，就让它到处跑。经历过这一次的话，像现在的体质只要恢复过来了就会更加的强，而且如果他真的是得了细小，因为我问过那个张店长，如果是肠炎一基本上就是2天的时间，果果这一次差不多是5天时间，就是其实感觉还是有一点点像细小。嗯，如果得过这个病他以后不会再得了，所以这也是一个好处吧，是扛过来之后的好处，还是挺好的。而且现在果果有很多朋友支持他，关心他。嗯，这几天有很多朋友都在非常的关心果果的状态啊这些。嗯，我觉得他也是能够感受得到的，因为这狗也是有灵性的嘛，就是只要关心，人也是这样的，有人关心就会感觉很幸福。我觉得狗狗也是这样的。嗯，我们养了这个果果之后，我们从他身上得到了很多快乐，我也希望以后的路他能从我们身上得到更多的快乐，因为都是相辅相成的。希望以后一路顺利，也祝大家身体健康吧，不管是人还是狗还是什么，只要身体健康我觉得就很幸福了。嗯嗯，明天的话还得去办边防证，而且在这里再看他的状态再决定待几天吧，因为他这个必须要不那么折腾，在他这个刚好的时候让他安安静静的这样子每天吃了睡，睡了吃，好好的巩固一下，养回来把那个身体。明天要去办边防证，因为我们的边防证是在拉萨办的，只能办那个西藏境内，但是我们从这边出去之后到达玉兔县再过去，中间就有大概1000把公里到新疆叶城，到叶城那里的话是需要边防证的，需要叶城的边防证，所以这个西藏的边防证没办法去叶城，我们得需要在这个石泉河这里办一个叶城的边防证，拿上那个旧的边防证去换就好了。办了叶城的边防证到达叶城之后想办法，然后就到喀什，在喀什再办那个新疆境内的边防证，反正就要相当于办3次边防证。而且从这里出去几十公里就是爬山了，这里海拔大概4200到4300左右，现在这个位置我们也需要爬上一座海拔5200米的达坂，拉梅拉达坂，出门就是爬山，反正加油吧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